花开花落自有时，缘去缘来总有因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我测出怀孕的第2天，老公沈浩的亲戚们都来了，给我送吃的喝的，教我怎么养胎。期间，沈浩的侄子很喜欢我的小狗球球，抱着它爱不释手。他还问我小狗弟弟几岁了，我笑着告诉他，你要是这样算，那可是你的小狗哥哥，都有15岁了。婆婆听了很不高兴，就骂我们别乱说话，怎么能和狗称兄道弟，会生出狗的。等吃过饭我累了，就去卧室泡了杯奶茶，躺床上休息。他们聊了一会儿就走了。等他们走后，我却觉得不对劲，球球平时特舍不得人走，今天我却没有听到他叫，而且客人都走了，他也没来和我蹭蹭撒娇。我起床去找球球，却怎么也找不到。我预感不好，赶紧走到窗边往下看，正好看见小侄子抱着球球坐进了车里。我立马急了，连忙对着楼下大喊，放下我的狗。一群人齐刷刷抬头看我，婆婆连忙挥手招呼车子快点走。结果我大叔子还真启动了车子，我哪管这么多，直接拿起奶茶砸在了他车上，奶茶在车窗前糊了一大片，车子顿时走不了了。沈浩见我这么大动静，他忍不住在楼下对我吼，你疯了吧。我跑下楼，婆婆他们还想说我使劲地拍着车窗，让他们马上开门，把球球还给我。婆婆激动地和我说，小孩子喜欢狗，你就给他养啊，以前你养狗就算了，现在你都怀孕了，你怎么还想养狗？我说，球球都15岁了，他不是小朋友能养的狗。车里大叔子满脸无奈地看着婆婆，只把车窗打开一条缝说，妈，你们先拿个布把我车窗擦擦，把他劝好。我一听这话，整个人都火了，我拿起手机狠狠砸在了车窗上，对着大叔子怒吼，你们把小狗放下，这是我的狗，你妈没资格送，你也没资格拿。我不断用力砸着，车窗被砸出了一条条缝。沈浩赶紧过来，他很用力地掐住了我的胳膊，疼得我手都发麻。他强忍着愤怒和我低吼，你真疯了吧，你现在害我在家人面前下不来台。我气得发抖，是你疯了，你是我老公，却背着我把狗给别人。他说，我查过百度了，你知道弓形虫吗？碰到狗屎会传染给孕妇的，我是为了宝宝，我求你快闭嘴，你现在那张嘴比狗屎还恶心。大叔子舍不得车窗被砸，终于打开了门，我赶紧把门打开，而侄子抱着球球对我嚎啕大哭，我想要小狗，婶婶你送给我好不好？不好。我伸手去抱球球，可侄子却背过身去，不肯让我抱，他又对着他家大人哭，我要小狗。嫂子还是向着我的，她叹了口气说，你把小狗还给婶婶，妈妈明天带你去买新的小狗。侄子哭着说，我就要这条小狗。婆婆心疼坏了，你都把我孙子弄哭了，你一个大人干嘛跟小孩过不去？我强忍着怒火，对着侄子伸出手，还给我，我不会再说一遍。侄子咬着嘴，哭得一抽一抽，球球还不知道他要把自己夺走，伸出舌头舔着他的脸。忽然侄子爆发了，他没有将球球还给我，而是把球球狠狠砸在了地上，大哭着对我咆哮，还给你。我的天，我亲眼看着球球摔在地上，疼得发出一声哀嚎。他是15岁的狗啊，他艰难地爬起来，走路都一瘸一拐的。这一刻，我终于忍不住怒火，一把扯过侄子，狠狠一耳光扇在了他的脸上。全场寂静，沈浩呆呆地看着我，婆婆急得抬起了手，也一耳光朝我扇来，但她停住了。我知道她停手不是因为我，而是因为我肚子里有个孩子。我抱起哀嚎的球球，
所有人都在关心侄子，老公也是去哄侄子，让他不要哭，下次给他买玩具。只有我抱着球球，泪水止不住的流下，他叫得好疼好疼，身体也是一抽一抽的。我回到家里去找车钥匙，想马上带球球去宠物医院看看。沈浩追了上来，他一进门就怒气冲冲地对我大吼：“你马上去和侄子道歉！”我拿着车钥匙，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他嘴里还在叭叭：“你害妈伤透了心，你也让我丢光了脸，以后一家人还怎么聚？”我说：“不用聚了，我带球球去医院，然后回我自己家，明天去民政局把婚离了，孩子不用你养，跟我娘家姓。”沈浩呆若木鸡，不敢置信地看着我，他估计怎么也想不到我的回答。而我整理好东西，抱着球球走到了门口，沈浩一把扯下我的包，他冷冷地说：“放下，你回屋去。”我看着沈浩，不知为何觉得很恶心，他把自己当霸道总裁了吗？我才明白，原来爱是会在一瞬间消失的。从爱一个人到看见他就犯恶心，只需要那么一瞬间。我懒得与他纠缠，索性包也不要了，只抱着球球打开了门。沈浩急了，他对我大吼：“你竟然要为了一条狗和我离婚！”我冷冷地与他说：“我小学第一次考100分的时候，妈妈买了小狗奖励我。从小学到我高考，到我大学毕业，到和你结婚，球球陪了我整整15年。沈浩，我认识你也才4年，你怎么敢把我的狗送人？你是在小题大做吗？刚才是我这辈子最孤立无援的时候，可你站在我身边了吗？我不想吵架，我们和和气气把婚离了。我喜欢顶天立地，能保护好老婆孩子的男人，但你不是。”他脸上的肌肉都在颤抖，咬牙切齿地与我说：“行，那离婚，你把彩礼钱退给我。在你大吼大叫的时候，我已经退给你了。”他连忙拿出手机看了看，脸上的表情更加扭曲。“你还真为了一条狗和我离婚？”沈浩突然猛地夺过球球，竟然和侄子一样，把他砸在了地上。球球摔倒在地，又发出了痛苦的嗷呜声。他挣扎着小短腿想爬起来，却怎么也爬不起来。“你给我滚开！”我狠狠推开了沈浩，着急的想抱球球，可沈浩却一把扯住了我的胳膊，那力气之大，捏得我好疼。“老子让你小题大做，老子让你在我全家面前耍公主病，你想离是吧？好，那就离个彻底。”他拖着我进了厨房，忽然拿起了菜刀。我看见明晃晃的菜刀，急得说：“你要杀我吗？我从来不打女人。”他拖着我，忽然提刀朝着球球走去。恐惧在我的心里蔓延开来，我预感不好，连忙对着球球大吼：“球球，快跑！”球球从来都很听我的话，但它本就是年纪很大的狗了，又被砸了2次，哪里还跑得快？他好困难才爬起来，瘸着腿往门口跑，口中还在呜呜地叫着。沈浩为了追上他，松手放开了我，他3两步追上了球球，一刀劈了下去，血液喷涌，球球浑身一颤，倒在了地上，全身都在抖。沈浩举着刀，一刀一刀砍在球球的身上。“老子让你3观不正，老子让你为了狗打小孩，老子让你为了狗提离婚！”我亲眼看着球球的身体被砍断，他还没死，还在受着这份罪。“沈浩，我和你拼了！”我举起餐桌旁的椅子，狠狠砸在了沈浩的脑袋上。但是沈浩好可怕，他的头被砸破流了血，那眼睛死死睁着，被血染得鲜红，可他还是举着刀一次次落下。他是要把球球整个砍碎。我看他连头破血流都能忍，想起防身术里说过的打男人要打裆，于是我用尽我所有力气，狠狠踢在了他的裆部。沈浩终于停了，
她疼得捂住裆部，倒在了地上。正好这时婆婆回来了，她见到这一幕，哭着大喊一声，扑上来推开了我。她捂着沈浩流血的脑袋，撕心裂肺的哭吼：散了，散了，好好的家都被你们搞散了。我流着泪看着球球，他已经发不出哀嚎了，他变成了一堆碎肉。沈浩忍着痛，一手提起狗头，一手提着血淋淋的菜刀，他喘着粗气和我说：进了社会，没人是你爹妈，没人会惯着你那公主病。他一挥手，将球球的头丢到了我面前。我呆呆看着这一幕，双腿仿佛失去了所有力气，软软跪在了地上。球球，从我8岁起就陪着我的球球。小学时，他每天都会跑到学校门口，乖乖地坐在那儿等我放学。高中时，他又会跑到车站，眼巴巴地等我下车。大学时，他会在家里隔着网络与我视频，开心地摇着尾巴蹭手机。可如今，他再也不见了。我颤抖着双手，抱起了血淋淋的狗头。还记得以前，他总是能扑倒小小的我，亲昵地舔我的脸，把我养得咯咯笑。我越来越高，越来越大，他慢慢扑不倒我了，变成我将他抱在怀里，与他一同回家。我还逗过他，说：球球，你越来越重了，我快抱不动你了。可是这一刻，他好轻好轻，我到底还是回娘家了，带着球球一起。沈浩不是不拦我，而是我那一脚踢得很重，他实在熬不住，只好上医院去看。我嫁过来的时候，是抱着球球一起坐在婚车里来的，如今他却被装在了塑料袋里。我在家后面的空地找了个坑，把球球埋了进去，一同埋下的还有他生前喜欢的所有玩具。我爸妈在我身边，流着泪安慰我。他们说这空地规划过了，以后要盖公园，球球最喜欢逛公园了，他会在此长眠。我捂着小腹，轻轻地告诉爸妈，等明天一早，我想去留了。原本我打算离婚后生下这个孩子自己抚养，让他跟我娘家姓，但现在我改主意了，他不配在这世上与我有任何联系。父母出乎意料地很赞成，因为在他们看来，吵架动刀子的男人永远不能接触。回到家的我哭了一夜，满脑子都是球球，一晚都没睡着。等到第2日清晨，我累得终于快睡着了，楼下却传来了打杂声，有人在大哭大闹，还好像砸碎了什么东西。我听着声音觉得耳熟，下楼一看，才发现竟然是婆婆来了。她砸碎了我家的茶几，坐在地上嚎啕大哭。我爸妈的脸色很难看，我才知道事情的发展变质了，已经不是离婚能解决的了。我踢的那一脚太狠，竟是把沈浩踢成了不孕不育。从此以后，沈浩再也不会有孩子了。婆婆一边哭一边怒斥我不是个东西，她要我马上回去和沈浩道歉，而且还得把孩子生下来给他家，否则沈浩就会绝后。如果我不照做，他们就去警察局告我，要把我抓起来。我听到这，没忍住发自内心的笑了。我温柔地走到婆婆身边，让她先不要哭，我现在就去医院看沈浩。我问她沈浩在哪个医院，她说在第1人民医院。我听到后点点头，然后打开地图搜索了第1人民医院，在我的西边。于是我发动车子，开向了在我东边的第5人民医院。等到了医院，我立马联系了妇产科，告诉他们我要做人流，我不可能为沈浩生孩子。如果要让一个小孩降临在父亲吵架会拿刀的家庭，那反而才是害了他一辈子。该赔就赔，不赔就认。我宁愿去坐牢。医生给我开了检查单子，我交了费，带着单子去排队。前面的号有点多，我就先去一下洗手间。洗手间就在医院的楼道旁边。我走到女厕旁，
正准备进去，突然一只手从后面伸出来，捂住了我的嘴，我整个人被举了起来，狠狠地拖进了旁边的楼道。我的心跳剧烈跳动，惊恐在我的心里不断蔓延。我艰难地回过头，却发现抓住我的人竟然就是大叔子。他面目狰狞，死死地看着我。贱人，你害我弟弟绝后，竟然还想来打胎！这个孩子你要是不生，我们帮你挖出来。我被粗鲁地拖下了楼。他人高马大，我根本就反抗不了。这时候我是多么希望有男人躲在楼道里抽烟，看见我此时的遭遇，对我伸出援手。但偏偏今天没有，我被他从3楼拖到1楼，都没遇见偷偷来楼道抽烟的人。大叔子把我扯到楼下，他担心我大声呼救，也不急着把我带出去，而是一手捂住我的嘴，一手打了个电话。等电话接通后，他冷冷地说：“这贱人要打胎，我已经把她带下来了。你开到后门这边，我看到你就立马上车，别走前门，那边人多。”他挂了电话没多久，他家的车就开到了不远处。大叔子往外看了看，然后突然双手抱起我，直接抱着我往车子冲。我都想好了，我想扒拉住车门，死也不进去，在医院后门大声呼救。可现实不是电视剧，大叔子把我扯到车前的时候，他不是先打开车门，而是扯住我的头发，将我的脑袋狠狠撞在了车子的后备箱上。他没有留手，他用尽了全力。第1下，我头昏眼花；第2下，我好想吐。现实与电视剧不同，对弱者充满了残忍。我再也没有一点反抗的力气。他这才打开车门，将我丢上车。开车的是嫂子，明明他之前是唯一帮过我的人，此时他却开着车，哆哆嗦嗦地说：“别怪我，你做得太狠了，你竟然害人绝后，你这毒妇！”我没有办法反驳，因为刚才剧烈的撞击，我只觉得四周的一切都在旋转。他们没有开车把我送回沈浩家，而是将我带到了他们的老家。那是一个破败的山村，村里早已没有什么人了，年轻人们出去打工，老人们被接去城里养老，只留下几个孤寡老人。当车子停稳后，大叔子打开车门，粗暴地将我扯进了老屋。他把我推到地上，咬牙切齿地看着我，最终还是按捺不住怒火，抬起手狠狠扇了我耳光。毒妇，毒妇，好你个毒妇！他每骂一句，就会狠狠扇我一耳光。我的鼻血不断流出来，滴落在自己的衣服上。大叔子把我打懵后，他解开自己的裤子，抽出皮带，将我牢牢绑在了柱子上。我大口大口喘着气，身体止不住发抖。我没想过事情会变成这样，这一家人都好狠。他提着裤子在屋里找，最终找来了一条锈迹斑斑的铁链，用那铁链在我身上缠了好几圈，最后挂上了锁。大叔子冰冷地说：“从今天起，你就在这柱子旁吃喝拉撒，等你足月了生孩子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想生就生，你不想生，我们就动手把孩子挖出来。”我知道他不是在说狠话，他是认真的。为了不让我叫，大叔子找来一块破抹布，狠狠塞进我的嘴里，又把我的嘴用胶带封上。做完这一切后，他就出去了。我被囚禁了，傻傻坐在柱子旁，尝试了好几次想挣脱，这铁链却牢牢地锁着我。我原本就想上厕所，此时却只能耻辱地看着地上的一大片水渍，愤怒、惊恐、羞辱全都在我的心头积压。但我知道，如果我不逃走，我要永远都在这儿吃喝拉撒。等晚上的时候，他们几个都来了，沈浩连走路都要人扶着。他们进屋之后，居高临下地看着我，那看我的眼神就仿佛在看一个畜生。婆婆紧握着拳头，呜咽着说：“
你好狠呐！要不是我大儿子偷偷跟着你，还真就让你得逞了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不是人，你没有心。嫂子有些担心地说：“我们这样囚禁他，没事吧？”大叔子冷冷地说：“大不了我去坐牢，我们只囚禁他，别的不干，只会判3年以下。到时候孩子一生，我马上自首，还能从轻处罚。”沈浩红了眼睛：“哥哥，这贱人不值得你这么做。”大叔子打了他胸口一拳，狠狠地说：“用我3年换你有后，怎么算都值了。我进去后，你好好照顾妈，我们一家人一条心，谁也别想欺负我们。”沈浩感动地用力点头：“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他们让我作呕，也让我恐惧。我本来想好了，我要先向他们示弱，想办法逃跑。但人生不是电视剧，不会照着剧本演。他们真就一句话都不和我说，转身就走了。老屋漆黑，我孤独地被困在这里。我能感受到有虫子、有蜘蛛在我身上爬，我怕得发抖，却没有人来顾一顾我。之后的日子，我才知道什么是非人般的对待。电视剧里被绑架的人好歹能说话，能吃饭，可我只要到了饭点，就是我最绝望的时候，他们会给我肉，给我菜，但都装在破壁机里搅碎，做成蔬菜肉汁。接着他们会往我嘴里塞一个改造过的钢铁漏斗，先把漏斗塞进来，才把抹布从洞口拿出去。接着他们就给我灌蔬菜肉汁，我就好像畜生一样被对待。即使我不想吞，身体本能也让我不断地咽下去。喂饱以后，他们会塞个洗干净的抹布进来，堵住我的嘴之后，才把漏斗拿出去。从被绑那天开始，我一句话也不能言语，我一个动作都做不了，我只能拉撒在地上，等着嫂子和婆婆来处理。我甚至会想，我还是个活生生的人吗？哪怕是畜生，都活得比我自由吧。大叔子是个特别有头脑的人，他经常会抓起我的手，给我手机指纹解锁，然后他就会给我爸妈发一些视频，那些都是 AI 合成的视频，还会用声卡处理声音，假扮成我和家里人通电话。在我父母眼里，我是一个经常会发消息、打电话、发视频回去的人，但偏偏无法见面，因为他们告诉我父母，我为了弥补过错，陪沈浩去大城市接受长期治疗了，而我父母生怕我去坐牢。还庆幸女儿逃过一劫，他们根本不知道女儿在受什么样的罪。在我被绑足足20天后，事情终于迎来了转机。20天的挣扎不足以弄断铁链，但却能改变柱子。那柱子本来就是老木头，在我一次次的挣扎下，铁链不断摩擦，在柱子上刻下的痕迹越来越深。原本那铁链很紧，现在变松了一些，虽然不足以让我逃出去，但我的手却可以挪动几厘米。仅仅只是几厘米，对我却太重要了。我没有急着动手，我特意等到晚饭时间，因为我知道在吃过晚饭以后，他们就会回家。到那时候，我至少有10个小时的时间。这天，当婆婆关上门走了，我又被黑暗笼罩。但我的机会来了。老屋这里的地面不是水泥地，而是做硬的泥土。仅仅是那几厘米的移动，却能让我的手触碰地面。我用手指抠着地上的泥土，一点一点抠开。刚开始最艰难，因为刚开始的泥土最硬。但也多亏我被关在这里好多天，每天都直接尿在地上，泥土早就不如一开始那么坚硬。十指连心，我先用指甲扣，但是指甲扣断了，疼得咬紧牙关，却也只能忍着疼痛，继续用手挖。我告诉自己，流血吧，大不了流血吧，有血液的湿润，地面会更容易挖开。我忍着疼，度过了刚开始最困难的时期，不断拨弄着土。忽然，我摸到了一个硬硬的东西，
我的心儿都在激动地加快跳动。那是石头，我开始专攻这块石头，努力将压盖住它的泥土给挖开。当我终于将石头抓在手里，我知道胜利的曙光终将到来。我不再用手指挖，而是用石头去挖，速度提高了不知多少倍。每当有多余的泥沙，我就往旁边推。渐渐的，我的另一只手也勉强可以动了。我又拿起一块石头，开始两只手一起挖。地越挖越深，被我挖出了一个小坑，而原本紧紧捆住我的铁链也开始越来越松。这是一个艰苦耗时的活，直到天都亮起的时候，我终于从铁链里钻了出来。当我爬起身，只觉得好痛，哪里都好痛。被捆20天，我的腰背、我的脖子都疼得要命。我撕开嘴上的胶带，取出抹布，大口大口地呼吸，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。我知道，安全的时候还没到。我的手机不在身边，而在大叔子那里。再过一会儿，就要有人来送早餐了。我冲到厨房里，寻找着自己能用的工具。可是这厨房好多年没人用了，愣是一把厨具都没有。我翻箱倒柜，终于才找到了一把锈迹斑斑的剪刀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外面传来了汽车引擎的声音，我的心脏又开始剧烈跳动。我知道是有人来喂我吃早饭了。这个人或许是婆婆，或许是嫂子。我手上有剪刀，我不怕他们。我躲在了门旁，强忍着情绪，压低呼吸。门开了，然而进来的是一个人高马大的身影，是大叔子。他今天竟然陪嫂子一起来了。当他看到柱子那没人，立马环顾四周，马上就看见了我。嫂子吓得惊呼一声，躲在了一旁。我死死地看着他，告诉自己不能慌，绝对不能慌。自从上次和沈浩闹别扭，我就已经知道了男女之间的力量悬殊是多么巨大。大叔子比沈浩还要壮，他可以轻而易举地把我打趴下。可是为了逃走，我早已在脑海里想了千次万次。我鼓起勇气，直接朝着大叔子冲了过去。大叔子立马要招架，但我的目标不是他。我突然改变方向，扑向了旁边的嫂子，剪刀捅进了她的肚子，她痛得弓起了腰。而大叔子见自己老婆受伤，急得大叫：“放开她！”我拔出了剪刀，不断后退，嫂子倒在了地上，捂着肚子在颤抖。大叔子面目狰狞，青筋暴露。我握着剪刀在发抖，哆哆嗦嗦地说：“我知道我拿着剪刀也打不过你，但你现在是要跟我打，还是抓紧时间送他去医院？你自己选。”他怒目圆睁，握紧了拳头。我怒吼道：“你选不选？剪刀可是生了锈的，你想你老婆死吗？你跑不掉。”耗子就在旁边不远，他一把抱起嫂子，焦急地走了出去，匆忙开门上车。我喘着气，只觉得双腿都在发软。成功了，大叔子是个人渣，但我赌他把家人放在第一位。他果然没有选择冒险先弄我，而是先送他老婆去医院。我跌跌撞撞跑出了老屋，往下走就是大路，但是我没这么做。这个村子常年没人回来，只有几个孤寡老人。从村里跑到省道上，至少要20分钟。20分钟，如果沈浩真是在附近，他开车一定比我走路快。我只能先在村里找孤寡老人。果然被我找到了一位。我冲进他的屋子，老人还在颤颤巍巍地喂鸡。正好我看见他的老人鸡就放在屋里桌上，我来不及礼貌了，连忙去拿起了手机。我没有打报警电话，因为还要转到报警平台，然后报警平台还要转民警，我怕我没那么多时间。但我记得妈妈的手机号码，我打通了妈妈的电话，在心里不断祈求她一定要接，必须要接。终于电话接通了，那边传来了妈妈的声音：“
哪位呀？我多少天的委屈，在这一刻终于忍不住了，直接呜哇一声哭了出来。妈妈，是我一直被绑在沈浩的老家，你快点报警救我！啊，怎么回事？妈妈，你别问了，你快报警救我，晚了我可能会死的，快呀！妈妈焦急挂断了电话。我知道他是帮我报警去了，他曾经也来过沈浩的老家，可以帮我和警察说清沈浩家的位置。我挂了电话，不断思索着接下来该怎么办。往外面的路上跑肯定是不安全的，因为如果半路遇到他们被抓了，再像上次一样被塞进车里，那警察就很难找到我了。可事实比我想的更可怕。我敢发誓，我跑到这个老人家里才1分钟的时间，结果这时我却看到门口缓缓开过一辆车，那车的车窗是打开的，沈浩就坐在车里，他朝着我这边瞥了一眼，正好看见了我。大叔子说的没错，他果然离这里不远，可让我没想到的是，他竟然那么近。谢天谢地，幸好我刚才让妈妈打电话报警，否则我根本没时间等待转接。跑，我不断告诉自己要赶紧跑，但是必须先冷静下来。跑不代表乱跑，越混乱越容易出错。我已经报警了，现在最重要的并不是战胜他们，而是拖延时间，直到警察到来。于是我做了个大胆的决定。我转过身，直接往这个老屋里面跑。这种老房子都有2层楼，我要逃到楼上把门锁死。但我低估了沈浩的丧心病狂，这个家伙不知道脑子是怎么想的，他没有下车来追我，而是突然急打方向盘，竟然直接开车撞了过来。人哪里有车子快呀？我唯一能做的就是赶紧躲在了这个屋子的柱子后面，在心里祈祷老木头可以挡住沈浩的车。沈浩的车冲了进来，压破了门槛，狠狠撞在了柱子上，随着轰隆一声巨响，我能感觉到整个房子都摇晃了一下，真怕这房子塌了。谢天谢地的是，这根老木头竟然挡住了沈浩的车。沈浩推开了车门，他一下车见到我，立马对我怒骂：“你这个贱人，你竟然拿剪刀捅我嫂子！你真是要把我全家害得家破人亡！”我一边往后退，一边着急说：“沈浩，我已经报警了，你们输定了。如果你还闹下去，你们一家的罪只会越来越重。”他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后摇了摇头，苦笑着说：“重要吗？”我一愣，不明白他为什么说这话。我问：“不重要吗？”他把手伸进车内，随后竟然抽出了一根大大的棒球棍。他口中呢喃：“你绝了我的后，你让我再也当不了一个男人。等警察来之后，你一定会去把孩子给打了。”我问你，现在犯什么样的罪对我来说重要吗？我吞了口唾沫，心中的恐惧越来越深。这家伙已经有点疯了。他咬牙切齿地说：“你彻底毁了我的人生，我全家都因为你被毁了。你觉得我会怕坐牢吗？反正我活着也没意思了。与其以后成为笑柄，被人耻笑一辈子，我不如先把你杀了，然后我也去死。”他最后一句话几乎是怒吼出来的。在说话的同时，他举起了手中的棒球棍，狠狠朝着我砸了下来。我急得连忙后退，沈浩则是挥舞着棒球棍朝着我步步逼近。那棒球棍不断发出呜呜风声，可以想象出他到底是用了多么大的力量。这一棍要是打在我的身上，我真怀疑我会立刻骨折。而我手中的剪刀实在是太短了，在这么长的棒球棍面前，根本就是一点优势也没有。那个老人急了，连忙朝着我们走了过来，挥着手里的拐杖说：“后生，你不要打人。”老人的话没说完，沈浩忽然不耐烦地一棍砸在了他的脑门上。我呆了，
我看着那老人软软的倒在了地上，为什么要这样？他明明没有做错什么，他明明没有招惹过沈浩，为什么要对这样一个无辜的老人下手？我呆呆地说：“你疯了，你真的疯了。”沈浩冷冷地说：“要不是他住在这，你也不会报警。我这一辈子已经毁了，我在乎杀一个还是杀2个吗？害死他的人不是我，是你。要不是你把他牵扯进来，他就不会出事。你永远都只考虑你自己，这就是证据。在我心里，沈浩已经不是个正常人了。我知道我没有办法与他交流，我只能往后退，转头看了眼通往2楼的楼梯，沈浩又握着棒球棍朝我走过来。我确信手中短小的剪刀已经派不上什么用场，索性直接就朝他丢了过去。他下意识用手护住了自己，这次终于老天开眼，剪刀竟然正好扎在了他的左手上，他痛得发出一声惨叫。而我抓住机会，连忙就朝着2楼跑了过去。我跑得很急，因为怕自己摔倒，我甚至还是手脚并用，拼了命地爬向2楼。当沈浩拔了剪刀来追我的时候，他已经错失了先机。我率先来到了2楼，可当我真正上来的时候，我却愣住了。2楼没有门。我不知道这个老人是怎么想的，他的2楼竟然没有门。也许是这个门曾经坏了，但是他舍不得换。可无论结果如何，此刻这都化为了深深的绝望，笼罩在我的心头。我不能停下来，我不断在心里告诉自己，我绝对不能停下来，因为一旦停下来，那才是真正的绝望。只要没走到最后一步，就绝对不要放弃。我好不容易才熬过了那么多天的艰苦折磨，我怎么能输在这里？突然，我的脑海里浮现出了刚才沈浩开车撞过来的画面，我灵机一动，连忙就扑向了窗户。当我推开窗户，果然看到了沈浩的那台车，刚好就在楼下。本来这个2楼的距离对我来说是有些高的，可是现在下面有一台车，大大降低了高度。我马上就翻出了窗户，跳到了车顶上。随后我又从车顶滚下来，看了一眼驾驶位，让我激动的是车子没有熄火，车钥匙都还插在上面，这简直就是天助我也！我赶紧上了车挂2档，而就在这个时候，车顶突然传来砰的一声，我抬头一看，才发现沈浩也跳到了车顶上。他体重比较重，而且还特意用了力，一只脚竟然直接压垮了玻璃，踩在了我旁边副驾驶的肩部位置。沈浩没有犹豫，又抬起另一只脚，狠狠地踩着玻璃，看着整块玻璃都要掉下来了。我死死踩下了油门，车子顿时开始飞快倒退，速度太快，我看不清路。外面的山路要是不小心开，就会冲出马路掉进下坡，但我为什么要小心？他要我死，那我也要他死。我左手抓稳方向盘，右手赶紧给自己系安全带，油门一刻也不松，直接冲出了马路。车子坠入下坡，那强烈坠落感传来，我赶紧抓稳了扶手，身体跟着车子一起天旋地转。沈浩本来应该会飞出去，但是他的一只脚卡在了车窗里，这是他自己选的。车子带着沈浩一起狠狠压在了他身上。SUV 整车1990千克，整整3980斤的车子，带着沈浩一起翻滚，狠狠压在了他的身上。他发出了撕心裂肺的惨叫，那腿直接被压断，卡死在车里。但是车子的翻滚还没停，当翻滚第2圈，沈浩又一次发出惨叫，却虚弱了很多。第3圈时，他再也叫不出来了。轰的一声，车子猛晃了一下，我们被树挡住了。我痛苦的咳嗽，艰难爬出车窗。沈浩已经完全没了人样，我软软地坐在地上，
所有的力气在此刻都用完了。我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。要是婆婆来了怎么办？要是大叔子来了怎么办？但在这个时候，远处忽然传来了警笛声。原来警笛声是那么亲切。在那一刻，我终于放下了所有疲惫，躺在了地上。赢了，我终于熬过来了。警察来了，将我带去了医院。我选择了流产，老人也被送到医院医治，抢救好几天，才终于捡回一条命。沈浩不用救，他死了。当时沈浩已经动了杀心。无辜老人的重伤就是证据，法院判我正当防卫。大叔子进去了，被判入狱3年。婆婆、嫂子都是缓刑，因为我们互相选择了谅解。我并不是圣母心大作，是因为我同嫂子的那一剪刀。律师告诉我，从法律上来说，算不上正当防卫，所以我们仨互相谅解，都是为了不去坐牢。但他们可不好过。嫂子被捅以后，经常卧病在床，家里2个儿子，一个入狱，一个死亡。婆婆急得中风，虽然捡回了一条命，却从此瘫痪。那嫂子都没在病床上躺多久，又要熬着起来照顾瘫痪的婆婆和儿子。据说她1个月就像老了10岁。至于那侄子，曾经他是一个会狠狠砸我家球球的熊孩子，据说他现在变得特别乖，天天帮家里做家务。熊孩子再也没办法熊了。有天我出门买点东西，想捎给球球，还在超市里遇到了那侄子，他正在帮妈妈跑腿。他见到我就忍不住委屈的大哭：“都是你，你害我爸爸坐牢，你害我妈妈变成这样。”我俯下身摸了摸孩子的头，和他说：“对呀，哈哈哈哈哈。”下面我们来听第2个故事。我与老公分居，却测出了怀孕。之后我被迫辞职，专心养胎。本以为一切都是意外，直到看见老公房里的药瓶，我才终于看清枕边人的真面目。我从浴室走出，擦着头发，丈夫赵宇正躺在床上。听见浴室传出的脚步，叮的一声关掉了手机视频通讯。和谁视频呢？我在浴室里就听见丈夫和视频里的声响，水声阵阵，将这声音混淆在雾气中。一出来就见赵宇这挂断视频的速度，不免觉得有些怪异。我妈说咱爸生病那事，爸最近怎么样了？还能怎样？肺癌到晚期都不好过，喘不上气，离不开呼吸机。我轻叹一声，将其他念头掐断，吹风机插好电源，在挂着婚纱照的15平小卧室里嗡嗡作响，发丝的水渍也随着吹风的暖风变得炙热，就好像这个闷热的夏季。我举着胳膊，一阵酸疼，发梢还有些湿润。抬头看了眼挂钟，已经11点了，凑合着，自然风干吧。结婚1年，我只觉得日子过得紧凑，尤其是在公公3个月前查出肺癌后，自己与赵宇的生活也像被那扼住的喉咙，难以喘息。房贷、车贷、医药费，还有每个月的日常开销，将2人的工资抹得干干净净。每一天每一秒都像是一场战争。赵宇已经昏昏欲睡，床头一盏暗灯昏暗地照亮着一方软榻，让人有些许安心。我轻声上床，小声说着从外带回的喜讯：“老公，我被录用了。”预想中赵宇喜悦的反应并未出现，反而有些沉闷，一拳砸在了棉花上。基础工资比原来多1500，绩效也比原来的公司高，算下来1个月到手能多3、4千。赵宇翻过身，将我揽在怀中，懒散地贴上我的唇边，堵上了我的嘴，左手顺势关掉床头的暗灯。房间霎时一片漆黑，只剩黏腻喘息的片刻。赵宇轻声在我耳边呢喃：“咱们要个孩子吧。”我猛地推开赵宇：“我们结婚前就说好了，
这几年先不要孩子，大家工作都在晋升期，况且现在的状况，你觉得还能再多养一张嘴吗？”赵宇似乎料到了我的反应，并不恼，这很正常。我从来性格强势，比他更有事业心。他端着事业单位的铁饭碗，让人羡慕，但实则工资并不可观。我虽然是女人，在建筑行业中并不吃香，但凭借韧性做了5年绘图员，走钢丝般跳槽更高的平台。如今算下来，收入远远超过了赵宇。沉默半晌后，赵宇开口：“今天视频的时候，爸说想看眼孩子再走。”我一时有些失神，这个名额我挤破了脑袋，才在一群竞争者里脱颖而出。在 HR 面试时，曾几次翻来覆去地探究着我的简历，你各方面都很优秀，我司也很需要你这样的人才。但有一个问题，你现在还没有孩子对吧？现在国家也开放了2胎政策，一家有几个小孩也算正常。我立马领会了 HR 的意思，这个您放心，至少在3年内，我们是没有要孩子的打算的，生了也养不起，还不如先奋斗。HR 和我相视一笑，一场危机就这么被化解。我的思绪冷静下来，我在黑暗中看着赵宇，一条条理清如今的现状。如果生孩子，我只能休产假，没有绩效，工资大幅度打折。孩子如果长大些，是我带还是让父母带呢？咱们的房子不是学区房，横竖都是问题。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生孩子这件事压根不是我们这阶段基层打工人可以参与的事。你先不要想这么多，这不是想得多，而是这些问题能逃避吗？为了咱爸，你工作的事就先放放吧，其他问题我会想办法解决。赵宇劝慰我，但这劝慰起不了一丝作用。我知道公公的病情，用靶向药和呼吸机拖着，甚至可能撑不到孩子咕咕坠地那一刻。如果就为了了却老人的心愿，那这个孩子的诞生也未免太可悲了。我笃定了自己的想法，这件事我不会同意。夜幕低垂，我和工程师陈敏一起坐着电梯出办公楼。我面对自己的新上司有些紧张，电梯空间密闭，我为了缓解尴尬，抛出了女人们都爱谈论的话题：“陈姐，您这件衣服真好看。”35岁的工程师陈敏笑了笑，虽然我们都只是客套，但我能感觉到陈敏对我还是喜欢的。我上进有能力，最近又因为新接手工作，交接事务繁杂，连着加了3天班。陈敏也有些歉意，加班补贴会正常发放，这几天辛苦了。出了办公大楼，我们一左一右分别，电话铃声响起，我拿出手机，竟是赵宇打来的。前几日因为生孩子一事的摩擦，我们暗暗地较着劲，爆发了一场冷战。如今3天过去，这还是头一次和解。我小心地捂住话筒，生怕被过路人窥探到自己的窘迫。电话那头传来赵宇自然的声音，仿佛我们之间从未有过矛盾。妈过来了，给你留了饭，在微波炉里。现在我和妈出去散步，婆婆竟然过来了。我对婆婆并没有什么意见，平日里相处的也算和睦，但2代人相隔几百公里，并没有真正在一起生活过。赵宇也没有提前给自己说，让我心里觉得有些别扭。夜色中，我望着陈敏利落的高腰牛仔裤和干练潇洒的短发，心里竟滋生出一丝仰慕。陈敏的细高跟鞋在水泥地上如同跳着踢踏，踏上了一辆最新款的奔驰，汽车引擎声顺着空气飘来，吹动了我心里的涟漪。陈敏在业内是出了名的能干，这个35岁的女人如同男人一般在这个行业里洒脱潇洒。但对于陈敏，也有不少传闻和不堪言论，比如她与丈夫关系不和，至今都没有孩子，
坐了2站地铁挤回家，打开门是漆黑的客厅。我在微波炉里看见了婆婆留下来的饭菜，还有一碗看起来很浓稠的高汤。正是夏天，我直接从微波炉里拿出饭菜，就着走廊的暗灯吃了起来。玄关处传来声响，婆婆和老公的说话声传来：“怎么不开灯啊？”赵宇打开客厅的灯，屋子一下亮堂了起来。我这才看见沙发上早上来不及收拾的衣服被叠得整整齐齐，放在洗衣机的中午匆匆晾了一半的衣物也已经挂在了晾衣杆上。地上赵宇昨晚看球赛吐的瓜子壳也不见踪迹，瓷砖地板折射出亮光。婆婆紧接着出现在我的视野中，我赶紧起身打招呼：“妈，您来了。我要是不来，都不知道你们小2口日子过得这么粗糙。”婆婆笑着打趣，我陪着笑脸。婆婆从上到下打量着我：“我的大闺女呀，怎么又瘦了？”赵宇连忙解释：“瑶瑶最近刚升职，工作太辛苦了。”婆婆走上前，看见饭菜只吃了一半，又是满眼的心疼：“得好好吃饭，这些都吃完，长点肉，身体差了，怀孩子都难。”我面色一僵，赵宇赶紧上前拉过亲妈：“妈，你不是说累了吗？我给你放水，洗个澡。”赵宇化解了这个尴尬的话题，我松了口气，端起碗喝了一口汤，灌入口腔的腥味让我一阵反胃。趁着婆婆不在，我赶紧偷偷地倒掉了那碗汤，但婆婆占据了客房，我不得不回到自己的房间，似有些尴尬。我其实已经不生气了，却找不着台阶让自己下来，直到赵宇轻手轻脚推开房门，端来一杯温热的牛奶，搬来了这个台阶，我才小心翼翼地开口问出自己的疑惑：“咱妈过来了，爸怎么办？转院了。”就在咱家对面是医院，这么大的事，赵宇竟没有知会自己一声。我皱起了眉，赵宇将牛奶放在我手中，顺势解释了一句：“你这几天忙，没来得及给你说，这牛奶是别人送给爸的进口奶，爸现在也喝不了，你帮着消化一下。”我一口喝下了牛奶，并不觉得这进口牛奶和国产有什么差别。你放心，咱妈不仅不需要你照顾，她还能照顾你，帮你每天做家务、做早餐，让你每天多休息一会儿。赵宇说的并无道理，我也只能妥协。行吧，但我最近交接工作，可能会比较忙，近来工作疲惫，我脑袋沾上枕头便睡着了。夜半时分，我恍惚看见少年气的赵宇搂过娇小的我，空气中暧昧气泡涌动，摩擦着2人压抑的欲望与爱恋，顷刻爆发。我似回到了热恋期，没有生活的一地鸡毛，只有2人满目中的彼此。我无力拒绝，配合着丈夫的启程，尽情享受这愉悦。在温润黏腻的空气中，我拉住了兴致高昂的赵宇，小声提醒：“抽屉里带上。”但赵宇却落在我眉心一吻，随着一声低喘，将我的话压进了口中。不，我从梦中惊醒，身下有一丝异样，让我羞得脸一红。许久没有夫妻生活的我，竟做了难以启齿的梦。转头看向另一侧的枕头，却发现赵宇并不在床上。突然门把手一声响动，有些发福的赵宇出现在黝黑的门框里。我一瞬有些怀念刚刚的梦，果然还是梦里的最美好。见我坐在床上，赵宇低声道：“去了趟卫生间，已经够小声了，还是吵醒你了。你最近是不是压力太大，睡眠不好，还说梦话？以后睡前喝杯牛奶吧，安眠。”幸好天黑，我脸热得发烫，翻身裹上薄被：“快睡吧，还要上班。”我收拾好自己的心思，但一夜都没有睡着。或许是真有些神经衰弱，1个月下来，总有那么几天半夜惊醒，做些奇怪的梦。
工作还是一如往常的繁忙，前一夜没睡好，我有些疲态，黑眼圈耷拉在脸上。但开会时得到陈敏和公司新同事的肯定，精气神便又提了起来。会后，陈敏单独将我叫去了办公室，半开玩笑般地说道：“你觉得你的能力上限在哪里？如果我不在这个岗位，你可以顶替我吗？”我被这话一惊，瞬间困意全无，摸不透这话中的含义。陈姐，我会努力做好自己的工作，不断学习，但和您相比，我还是差得太远了，需要您多多指点。陈敏瞧着我紧张的模样，拍了拍我的肩膀：“别怕，是这样的，我过段时间会休长假，你需要代管我的工作，我相信你有这个实力。”我惊喜得不敢置信，这件事变相等于我未来的晋升步伐急速向前。工作上的意外惊喜让我获得了结婚以后难有的喜悦与满足，我感觉自己这才真正想活着，而不是为了生存苟且。我特意准时下班，迫不及待地赶回家，与赵宇分享这个喜讯。我还未开门，门内突然一声响动，似有什么砸在了地上，惊得我收回了插入钥匙的手。难不成是家里进了贼？随即愤怒的抱怨顺着门缝窜出，流进了我的耳朵里。这是娶了个祖宗回来吗？一天天没几个小时待在家里，不知道傲气个什么劲儿。妈，你别生气，刘瑶最近工作忙，过段时间就好了。是赵宇的哄劝，他都26了，我像他这么大的时候，你都会走路了。妈，你别急，你呀，就是心太软。你先让她怀上，她还能弄掉不成？我在想办法了。哎，你爸现在情况不乐观，可能没命看到孩子了。你们要是一结婚就怀上，孩子现在都能断奶了。等你爸走了，就我这一个老太婆，我也没别的奢求了，我就想抱个孙子，趁着腿脚灵活帮你们带孩子。我有错吗？你怎么可能有错呢？刘瑶顾虑的也没错，现在养孩子多花钱呢。等你爸走了，我就把咱家老房子卖了，我就不信几十万还养不起一个娃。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丑话说前头，如果你爸走之前，他要是还没怀上，那就是不孝，他就没把咱们当成一家人，你必须得跟他离婚。妈，我站在门外，只觉得门把手变得格外烫手。一时的喜悦烟消云散，只有心脏在砰砰跳跃，不安又焦躁。我甚至不敢现在进门，不知道要用什么表情去面对婆婆。站在门口的我如同面壁思过，平日里慈眉善目、体贴入微的婆婆，竟然对自己有这么大意见，果然是人心隔肚皮，对眼都看不清。直到门内彻底恢复平静，我才壮起胆拧开了门锁。先前的那些刺耳的话，如同顺着的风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我换好鞋走到客厅时，丈夫坐在沙发一头，正专心致志地看着电视。婆婆在厨房忙碌，仍是一副笑脸相迎，仿佛刚刚是自己产生了幻听。赵宇瞧见我回来，老婆，今天怎么这么早？没事，就回来了。我机械地应答着，锅里的东西咕咕作响。婆婆打开锅盖，一股腥味灌满整个餐厅。饭桌上已经摆满了菜，婆婆端着汤从厨房走出，招呼着我：“瑶瑶，回来的正好，饭刚做好。”客厅里刘宇的声音传来：“咱妈说你最近工作辛苦，专门给你熬了汤，还是和之前的汤一模一样的腥味。”我探头看了一眼，褐色的汤汁摇晃着，让胃里不可控的翻涌，仿佛马上就要冲破极限。我慌乱地冲向洗手台，张开嘴的瞬间，什么都没呕出，却勉强好受了些。但突然一阵头晕目眩，险些摔倒。赵宇赶紧上前扶住我，婆婆担忧地看着我：“这是怎么了？”赵宇伸出手探了探我的额头。
没事儿，可能最近换季，有点着凉。我觉得今天自己是又累又疲惫，更恐慌，也顾不上和婆婆客套几句，就匆匆进了房间，扔下一句：我不饿，你们吃吧。婆婆和赵宇在屋外吃着饭，小声嘀咕着什么。我只觉得大脑一片空白，忽的胃里又一阵翻涌。我赶紧抽出床边的垃圾桶，俯下身，一阵难挨，喘息片刻。我浑身乏力，耷拉着脑袋，对着那个小小的垃圾桶发呆。垃圾桶中一个透明的玻璃瓶子引起了我的注意，小拇指一般粗细，透明，没有标签，像是个药瓶。这个垃圾桶平时只有赵宇和自己使用，也从没见赵宇拿出过这类似的东西。瓶子底部还残留着一些透明的液体。我将玻璃瓶从垃圾桶中取出，用纸擦干净四周，沾了一滴液体，放在鼻边嗅着，像水一样，没有气味，却比水粘稠一些。老婆，明天我陪你去医院看看吧。卧室门把手转动，我赶紧将那个小玻璃瓶藏进自己的床头柜。赵宇推开门，看见我正躺在床上闭目养神，我装作才缓过神来，睁开眼，摆了摆手，没事，我自己的身体我知道。明天有个很重要的会，我得去公司，不能请假。赵宇欲言又止，我又接了一句，堵上了他的嘴。如果过几天还不舒服，再去医院吧。赵宇点点头，我现在陪妈去医院，你休息吧。确定客厅玄关的门响，赵宇和婆婆离开了家，我赶紧起身，拿出手机，在通讯录中找到了做食品检测的同学电话，并在手机上预约了第二天下午的门诊，还给自己请了半天的假。我有一种不好的感觉，不仅仅是自己的身体，还关乎于自己的生活。深夜，赵宇才从医院回来，但婆婆并没有一起。我根本睡不着，假寐着，听着赵宇进门的声响，才懒懒地伸了个腰，扯出一副笑脸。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呀？赵宇的脸色很不好，借着走廊的暗灯都能看得出阴霾。他没有换衣服，便径直坐在了床边，透过窗边的月光，我觉得赵宇的眼神有些凶厉骇人，不觉有些发怵，小心翼翼地试探着：怎么了？沉默良久，爸刚刚进 ICU 了，医生说恐怕撑不了多久了，你有空也来医院看看爸。我明天下班就去医院。室内相顾无言，许久，赵宇开了口：你会为我生孩子吗？我一愣，什么？没什么。赵宇抹了把脸，我觉得我对不起我爸，我竟然连他唯一的愿望都没办法实现。瑶瑶，我可以求你一件事吗？瑶瑶，这是热恋时赵宇对自己的称呼，自从结婚后便几乎不这么叫了。我心里一沉，其实两人年纪相仿。我想象，如果自己失去了父亲，也会万般难过。虽芥蒂今天在门外听见的话，但内心还是有些悲哀。什么事？辞职吧。妈会把老家的房子卖了，你不用再那么忙那么累，也不需要担心任何开销，你只需要生个孩子，就算是为了我们这个家，给咱妈一个寄托。我陷入了思索，我还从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。以往有着经济这一块遮羞布，更深层次的问题并不需要被思考。我考虑下，一夜无眠，我给不出任何答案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比往常早了半个小时出门，赶去同学住的小区，将那保存好的玻璃瓶交给了同学，出结果给我打电话就好。行，我尽快，半天差不多就行。看着同学远去的背影，我思索着赵宇背着自己买的这是什么东西？是药吗？难道赵宇生了病？我叹了口气，强打起精神来。到了公司，陈敏的休假马上就要提上日程，
我也即将代管陈敏先前的工作任务。走进陈敏办公室交材料的片刻，我敏锐地嗅到了一种怪异又熟悉的气味，胃里突然一阵翻涌。在陈敏惊讶的神情中，我以100米冲刺的速度跑向了卫生间。最近是吃坏东西了吗？我不敢多想，在卫生间整理好仪表后，再一次走进了陈敏的办公室。陈敏招呼我坐下，关切道：“你下午请假去医院好好看看，实在不行，现在就去。”我摆摆手，就是没睡好。陈敏拧开手中的保温杯，空气中流窜着一股熟悉的味道，让我一下捂住了嘴，胃里一阵翻滚。我看着那保温杯里气味比家中的汤更胜一筹的东西，一字一句地问道：“这是什么汤？”“这不是汤，是中药。”陈敏脸上难得一抹红。我其实在备孕，年纪大了，得促进排卵。哦，我的身体已经无法忍受这股难熬的气味，脑袋也来不及反应，就破门而出，疯狂地跑向卫生间。在弯腰痛苦呕吐时，陈敏也踩着高跟鞋踢踢踏踏地跑来，两人保持着相同的姿势。我有些局促，这幅画面让陈敏看见了，难免多想起先前面试时自己信誓旦旦地说近几年不会怀孕，便格外讽刺。我的头几乎埋下，不敢直视陈敏的眼睛。倒是陈敏喘了口气，毫不在意地开了口：“下午我也要去医院，不如你和我一起吧。”我赶紧解释，我最近有些着凉，所以有点反胃。陈敏看出了我的慌乱，不觉地叹了口气。在我准备离开时，陈敏从裤兜里拿出2个扁长的盒子，拦住了我。很担心的话，不如先看一眼，这样下午去医院检查也会更安心。我不可置信地看着陈敏，如果这时候出现意外，我的工作会交给谁？自己不敢去想。我连忙否认，陈敏却一笑：“或许在这些事情上，同为女人，我可以帮你。”但我没想到的是，这个下午成为了我人生的转折点。在市医院和陈敏一起做完检查后，她接到了一个电话，说是她的丈夫会来接她。于是我拿着报告单一起和陈敏一起到了停车场。我目送着陈敏拉开 SUV 的车门，然后与她挥手道别。驾驶位上是个西装革履的中年男人。陈敏上车后，两人甜甜的一吻。没想到强悍的陈敏此刻竟然如同一个小女人般撒着娇。那些对于陈敏夫妻关系不和的谣言，就这么在我眼皮子下不攻而破。陈敏夫妇开车离开的同时，我余光瞟到了另一旁柱子后面出现的赵宇和婆婆。我公公也在这家医院就诊，所以他们出现在这里并不奇怪，但我仍是假装没有看到他们，只是全身心地盯着手里的报告单，不知不觉眼眶已经通红。我将手中的报告塞进背包时，终于听到停车场另一头，赵宇远远喊了一声我的名字，但我实在没有心情搭理，继续闷头看地面。赵宇大步上前，一把拉住了在他眼里行为奇怪的我。我抬起头去看赵宇，这时我已完全忍不住，双眼满是泪痕，已经不知道哭了多久，眼眶已经有些肿胀。本就乏力的我被赵宇一拉扯，脚下一软，在众目睽睽下摔倒在地。背包里一个稍有些重量的扁平物体，在透明袋子的笼罩下掉落在地上。我慌忙想要拾起，却被赵宇抢先了一步。赵宇低头瞥见手中的东西，眼睛一瞬瞪大，心口砰砰跳着，半晌也没说出话。婆婆看着儿子手中体温计一般的东西，2条红色横杠，心里一喜，这是有了。你怀孕了。赵宇赶紧扶起我，没事吧？要不要再去检查下？万一摔……放开！我哭喊着推开赵宇，
你告诉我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们这么久一次都没有过，我为什么会怀孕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我的情绪几乎失控，赵宇将我拉至一旁，关切地看着我：你怎么了？我们最近经常都有啊。婆婆见状也赶紧赶来，催促赵宇将我带回家，避免我情绪激动伤了肚子里的孩子。临走时，我几乎是被赵宇拖走，一路流着泪，一路不言语，只听见婆婆对着天喃喃自语：老头子，苍天有眼呐，怀上了呀。回到家后，我转身进了卧室，门被砰地关上，赵宇后脚跟着回了房间。他进来的时候，我正坐在镜子前流着眼泪。我手里的医院报告早已成了一团纸屑，被我发泄般撕成一块块，捏在手心。你今天下午自己去医院检查了？赵宇轻声轻语问了句。窗台一阵风吹过，我手里的残骸吹散了一地。赵宇也没有心思再管那些散落的碎纸，倒是生怕我过激伤害了自己，轻声细语哄着：老婆，怀孕是好事情啊，你这么大火气干什么？我只看着那散落一地的纸屑，我不想要这个不明不白的孩子。赵宇蹲下身，拉起我冰冷的小手，低声劝慰道：什么不明不白，是咱俩的孩子啊。但我思前想后，将这1个月的记忆来回拉扯，也想不起自己和赵宇有过房事，与赵宇最亲密的接触还是在梦中，难不成是在那难以启齿的梦境中怀上了孩子？荒唐！老婆，你最近太累了。赵宇关切道：要不去看看心理医生？我不吭声。赵宇低声哀求：老婆，算我求你了行吗？这个孩子一定要生下来。空气似乎凝固，我泄下一口气，转头看向赵宇，格外诚恳。可是我还没有准备好。赵宇好声好气劝着，紧紧攥着我的手：你不用准备任何，我妈会帮我们带孩子，我也在，你在家休息就可以。我不想在家休息。我撇过头：咱妈、咱爸，还有你爸妈都希望你生孩子，你不能只考虑自己，这是一个家庭的事。我突然觉得，生孩子这件事，好像除了自己出个子宫，其他的事情都与自己没有关系。这一整个家庭的重量压在自己身上，让人喘不过气，又无法拒绝，好像没得选。在所有人期待的目光中，怀孕生子已经是不可逃脱的宿命，扼住了我的喉咙。好吧，我合下眼，但我需要一些时间交接处理之前的事情，还有提出辞呈。赵宇攥紧我的手，生怕一松手我就会反悔。老婆，你真好，你之前不是舍不得买那个 LV 包吗？我给你买。第2天下班回家，我拿出手机递给赵宇和婆婆。手机聊天记录中清清楚楚地写着我向上司陈敏提出辞职的字眼，但辞呈要走公司流程，还需要些时间。赵宇心里是欢喜的，当天就带着我买了包。婆婆也喜笑颜开，就连做菜都更讲究了，打扫起家务来也愈发卖力。我有些自嘲，原来一个人只要弯下腰，整个家庭都会和谐起来。但其实赵宇除了买下那个包，其余时间似乎全然没有变化。他还是那个大男孩，回到家吃着妈妈做好的饭菜，随手将衣服扔在沙发上，洗了澡坐在电脑前大战一场，然后躺在床上四仰八叉。赵宇确实不用操心太多，孩子在老婆的子宫里孕育，老婆有亲妈无微不至的照顾，他只需要耐心等待。孩子破土而出的那一刻，就像守着种子的发芽的土壤。下班在家的时间，我感觉自己像个囚犯，全然失去了人身自由，就连坐在电视机前的姿势都得按照婆婆说的来做。下个楼梯取个快递，婆婆都紧紧跟着，生怕我淡出了自己的视野。
我觉得如果有根绳子，婆婆一定会套在自己头上。周末的午后，我卧在落地窗的阳台前，享受着阳光洒下的片刻温馨。赵宇在我身边坐下，摸了摸我的小腹，虽然那什么都看不出来，扁平的像一面墙。老婆，这都快1个月了，你的辞呈什么时候能批下来呀？咱妈都着急了，你得对自己的身体负责。我也抚摸着自己的小腹，下周就可以离职了。落地窗旁的手机一声提示音响起，赵宇伸手想要拿过我的手机，我一手拍开赵宇的手。赵宇不满地看向我，都怀孕了，就不要老玩手机，对宝宝不好。我拿起手机，点开对话框，匆匆回复完，关了机。陈姐发来的消息，下周1我交接好工作，就可以离职了。赵宇脱口而出，太好了，等以后孩子大了，我们周末带着孩子去公园，去旅游，去。我看着赵宇眉飞色舞的模样，有些发愣。你为什么想要这个孩子？赵宇不假思索，这个年纪难道不应该生孩子吗？赵宇下班早早回了家，今天我正式辞职，要回归家庭。赵宇对妻子的改变欣喜万分。我回来的路上就感受到了赵宇的热情，狂轰乱炸的电话短信，就好像生怕肚子里的孩子在大街上走丢了一般。老婆，为了庆祝你辞职，咱妈做了一桌子好吃的，你到哪儿了？要不要我来接你？我有些无奈地对着手机听筒，在小区。马上打开门，赵宇迎面而来，热烈的拥抱。婆婆还在厨房里忙碌个不停，这可真是顶级 VIP 的待遇。我心道，明明就3个人。婆婆一展身手，摆了一桌子菜。饭桌上，赵宇给我倒上一杯温牛奶，我眉头微微一皱，这牛奶喝了好多天了，有些腻。在一片欢乐祥和中，赵宇举起了杯中的可乐，婆婆也举起茶杯附和，热烈庆祝瑶瑶回归家庭。下面有请主角说2句，仿佛聚光灯打在身上般，我一下成为了主角，在这个家庭里有了举足轻重的地位。我说的话在这一刻终于获得了所有人的聆听。我喜欢这种感觉，但并不觉得回归家庭是一件值得被庆祝的事。但在婆婆和赵宇的掌声中，我还是有模有样地端起了牛奶。那我就说2句吧。首先，我想对赵宇说，我低头，正对上赵宇期待的目光。在这屏息的期待中，赵宇仿佛已经成为了孩子的父亲，拥有了前所未有的满足感。直到我缓缓开口，说出下文，却是无人料到的荒诞。今天我正式辞职，我要从你的妻子这个岗位永远辞职。气氛一下降到了冰点。赵宇尴尬笑笑，你开什么玩笑？婆婆也打起圆场，都怀着孩子了，开这种玩笑不吉利。我摇头晃脑，仿佛换了一个人，一脸茫然地问道，你们在说什么孩子？赵宇愣住了，拉住我们的孩子啊。你怎么了？你是不是哪不舒服？婆婆吓得脸色苍白，不会是什么脏东西附身了吧？我瞪大眼睛，满脸的无辜，仿佛被饿狼捕食的小白兔。我们什么时候有孩子了？有医院的报告吗？为什么要说我有你的孩子？赵宇看来真的被我这个诡异的妻子吓到了，他尝试提醒，你那个验孕棒。什么验孕棒？有我的名字吗？赵宇被一口气噎住。你别闹了。我似乎玩性大发，停不下来。我勾起眉眼，朝着赵宇笑着，却看得赵宇浑身发怵。哦，你说的是以你父亲的生命作为威胁，让我给你的父亲生的那个孩子？你胡说什么？还有你和你妈骗我喝了1个月的高汤，为了能让我尽快怀上，给予老人家寄托的孩子。赵宇起身去拉我，却被扑了空。刘瑶，对了，还有这个。
我轻巧转身，走到进门挂着 LV 包的衣架前，从包里拿出了一沓文件，抽出了其中一张，拍在桌子上。主要成分是 gamma 羟基丁酸，这种东西对中枢神经系统有强烈的抑制作用，是我国规定管制的第一类精神药品，属于合成毒品，因无色无味，并会导致暂时性记忆丧失、恶心、呕吐等症状，而被用作麻醉药品或迷奸药物，又称听话水。赵宇的脸色开始变得惨白。你在说什么呀，瑶瑶？你今天怎么了？婆婆安静的不敢吭声。我俯视着赵宇，你父亲的进口牛奶，我可不配喝。赵宇，我真没想到你会做出这种事情。你知道这是什么性质吗？我只要举报你，你的工作和生活就全完蛋了。赵宇连忙解释，老婆，我当时是着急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从来都不想伤害你，我真的。婆婆上前抢过那张检测报告，撕了个粉碎。你在这里发什么疯？你胡说些什么？在这混乱诡异的气氛中，赵宇的手机如同一个定时炸弹，砰的绽放。所有人都顷刻间安静下来。是医院的电话。赵宇目不转睛地注视着我，一边摸出手机，接通了电话。但一瞬，他仿若定格，愣愣地转头看向母亲：“爸，走了。”这一下，我的发疯似乎变得不再那么紧要。走走走，咱们快去医院呢！婆婆一下慌了神，但一转念，婆婆又盯着我，她怎么办？小雨，你说话呀！你愣着干什么？赵宇眼眶一阵红，不知所措地看了看母亲，又看向了我。这一刻，他心里只剩下失去父亲的悲痛，还有那个他很在意的问题。赵宇抛开了其他的问题，直逼主题：“刘瑶，你别跟我玩花样了，你他妈告诉我，我爸到底抱上孙子没？”我一下失去了兴致，将离婚协议甩在餐桌上，没有意义了。婆婆想要上前拦住我，满口喊着我骗子。赵宇却始终无动于衷，看着一桌未动的晚餐。我绕过婆婆，年轻还是有些优势，我并没使劲，将婆婆往沙发的方向一推，拎起包畅通无阻地离开了家。走在门口时，赵宇突然笑起来：“你没有证据，你可真行，你把我们耍得团团转。你想离婚，做梦去吧！”砰，门关上。我拿出手机，关掉了录音程序。原本还真没有证据，但现在看起来真可怕。没想到你们为了我的子宫，竟然做了这么多卑鄙的努力。如果不是1个月前卫生间里陈敏的主动，我也许现在已经献出了那个子宫。当我看见那一根红杠时，暗暗松了口气。可看到面对2根红杠按捺不住惊喜的陈敏，我惊讶了。这惊讶的反应太过真实，以至于一下口无遮拦。我一直以为您不喜欢孩子，所以才……话没说完，我自知自己失态，赶紧尴尬捂住了嘴。陈敏却一丝一毫也不觉得被冒犯，反而耐心地倾诉了起来。其实我从不排斥生孩子这件事，只是以前确实不想，因为自己都还没有成为一个独立的个体，如何去孕育全新的生命？现在我觉得自己准备好了，可以承担孩子的到来。可是您现在年龄，40岁都能生，35岁算什么？我要想生，我就生；我要是不想生，谁也不能让我生。我看着自己手里的一根杠，有些难以启齿。我现在并不想生孩子，可是我老公和婆婆都很想要一个孩子，他们甚至骗我。我虽然很生气，但有时候在想，是不是自己的想法不正常？是不是这个年纪就应该生孩子？是不是我太自私，没有顾虑其他人的感受？陈敏摇摇头，看着我：“你不自私，是他们自私。虽然恭喜你没有中奖，
但下午你还是跟我一起去医院看看吧。看看你的身体，也看看不一样的人生。在妇产科，我看见了如同陈敏般满怀欣喜的准妈妈，也看见那些似乎并不快乐的女人。怀孕的痛苦在她们脸上展现得淋漓尽致，全然盖住了新生命到来的喜悦。她们都是女人，但她们每一个都不一样。我的目光从她们身上一个个掠过，突然惊讶自己竟然是第一次走进妇产科。明明我这个年纪的女人大多都成为了母亲，这里的准妈妈有些很年轻，看上去还像个孩子。我和陈敏融入其中，仿佛是异类。我觉得我们好奇怪呀，我小声说道。陈敏脸上对新生命的向往比在场的更多人浓郁，是毫无掩饰的渴望。他揽过我，坦然一笑。人生在不同年龄会自然地踏入全新的阶段，但不同的个体拥有着不同的感官，并不会完全相同。在成为母亲前，其实更应该成为你自己。这一刻，我对陈敏有了一种全新的认识。以往的我对陈敏的仰慕仅仅是她漂亮的轿车和潇洒的姿态，她在众人口中钢铁女侠的殊荣。但此时此刻，我觉得自己实在肤浅。陈敏身上由内至外散发着一种强悍，而这种强悍是源自对自己的包容，对世俗的宽容。陈姐，你是我见过最厉害的女人，我发自内心赞美道。陈敏笑着，你也很厉害，只是你没有发现，你如果不厉害，不会被我们公司选上，也不会被我挑中。可惜社会对女性有太多的条条框框，工作上面临生育质疑，家庭中又面对各种压力，仿佛生育这件事，所有人都比我们更有发言权。外在的压力不可避免，但法律也在努力保护女性权利。你可以使用自己的权利，因为这是你的子宫，除了你自己，没有任何人有权利支配她该不该怀孕。我突然很庆幸，因为药物副作用导致的肠胃不适，不然我可能永远成为不了我自己。离开时，我向陈敏借走了那个2道杠的验孕棒。公公的人生已经走到了尽头，我也并不是个狠心的人，但也并不想做一个愚蠢的善良的人。既然对方用欺骗换取一个子宫，那自己何尝不可以用另一个谎言去铺垫美梦？只是一个子宫而已，没有人在意他的姓名。离开赵宇家之后，我去了别的城市。其实早在准备离婚协议时，我就已经向原公司递出了辞呈。我并不打算留在这座城市。陈敏也十分慷慨地向自己的老同学推荐了我。用他的话来说，他是想让我这只鸟能够更自由翱翔在自己的天地。虽然我的父母曾经希望女儿早日成家生子，但在得知赵宇母子的行径后，也放下了这个执念，只愿孩子平安。至于生孩子的事情，我想应该等到某一天，与自己愿意的人在心甘情愿的时间里诞下未来的种子。我的手机备忘录一直保留着那天陈敏从医院离开后发来的信息：没有人可以支配你的意愿，因为没有人可以替你承受成长的裂变，你要对自己负责。我亲爱的女孩。赵宇忐忑不安地度过了父亲的葬礼，母亲接受不了这个刺激，进了医院。赵宇的生活变得史无前例的忙碌且混乱。刘瑶不知道去了哪里，没有他打理这个家，家里的衣物堆积成山，腐坏的食物也来不及收拾，只是他的东西都在家里，并没有拿走，就像赵宇一样，一起被扔掉，不再重要。葬礼上有一抹看似熟悉的身影飘过，他寻去时却发现认错了人。赵宇也努力寻找刘瑶，想要当面夺回那一份威胁他的证据，但在刘瑶曾经的公司却被告知他已经离职的消息。
给刘瑶打去电话。刘瑶接通后，只提醒他尽快确认离婚协议。赵宇至今都不敢相信，自己的把柄竟然落在了刘瑶的手中，他不得不去做妥协，现在后悔莫及，只能自认倒霉，还每天忐忑不安。离婚协议对自己十分不利，因为新房是婚后两人一起还贷。赵宇不得不拿出老屋售卖后的钱，填补刘瑶曾经还下的贷款。直到办理离婚的当天，赵宇才再次见到刘瑶。刘瑶踩着高跟鞋，风光无限地出现在民政大厅。赵宇恍然发觉，这个离开了自己的妻子变得愈发光彩照人。那一刻，赵宇有一些后悔，但他说不出什么，只是问了声：“我们的孩子还在吗？”刘瑶听完后却笑了：“孩子对你仅仅意味着可爱，但怀孕的痛苦、生产的难挨，还有你的妻子是否愿意在现在孕育一个生命，都与你无关。既然如此，你可能没有搞清楚，这是你妻子的孩子，与你无关。”赵宇被驳斥得哑口无言。办理完离婚协议，赵宇匆匆赶去医院照顾母亲。看着脑梗的母亲躺在病床上，赵宇刷去医保卡后，又刷了3张银行卡补齐医药费，突然深陷于一种无望。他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会走到这一步？其实一开始并不是这样的。当母亲带着目的性住进这个小家时，赵宇也曾阻止过母亲的行为，想要尝试沟通劝导刘瑶。明明是刘瑶一味的拒绝，才导致了他和母亲善意的谎言。明明是为了这个家好，可刘瑶却不能明白，赵宇想要的并不是那个孩子，也并不想伤害妻子。他想要的只不过是父亲走后让母亲心安的孝心，所以他至今都还在思索：刘瑶到底怀上了那个孩子吗？自己还有机会见到自己的孩子吗？然后一切已晚了，他此生再也没见到刘瑶了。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过去终将会过去，但故事已然成故事。您的点赞和订阅就是我更新的动力，期待您给出任何建议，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。